哎，挑战荒野钓鱼求生11天，各位大哥，今天已经是第3天了。这一次我们是来到贵州北方江的大峡谷当中来钓鱼，这里荒无人烟，没有信号，每天只能钓鱼。都说这里的鱼种比较丰富，有上百种，但是已经过去3天了，我每天钓的都是白条。就目前的状况，就是饿也饿不死，吃也吃不饱。在这种遍地都是卫生间的地方，我连一个上厕所的机会都没有，各位大哥。哎呀，就是睡觉还睡得好一点，昨天晚上还下雨了，得亏这个山洞，你看就流水流到这个位置，里面的话还是比较干燥的。今天我们一定要上不一样的鱼，好吗？饱餐一顿。走，各位大哥。啊，对了，昨天我们放了2个捕鱼陷阱下去，我们先去看一下，看到底是怎么回事，能不能捡几条鱼上来，各位大哥。每天都要走很长一段山路，这也是消耗体力的一部分呢。走。昨天退水了，退了好多。你看，我这钓位，水位已经到那下面去了。我的捕鱼陷阱在那里一个，那边一个。我们先收这边这个，看收获怎么样啊？见证奇迹的时刻啦，各位大哥！嘿嘿，这个绳子在这里，哦，退水了。喂，是不是拉不上来呀？过来一点。诶，好像有鱼，有鱼，这个是真的有鱼了，各位大哥。哇，各位大哥，好多鱼啊！哇，原来这个捕鱼陷阱这么有效果啊！你看，丝毫没有动的，昨天是怎么打的结就是怎么打的结，你看。你看，哇！你看，这个已经是塞紧了的。我看捞出来有什么东西啊？哎，白条，白条有3条，这个笼子4条、5条。6条，还有一个虾米。来，我们看第2个，又是见证奇迹的时刻了，各位大哥。哎呀，来了。哎，这个好像没什么货。哦，这个有虾米，各位大哥，你看。1、2、3， 4个虾米。哎呀，今天可以不用吃白条了，各位大哥。再装一点饵料进去，照样把它丢下去。来点蓝记青春版，再把它塞回去。搞里头。好，沉下去。搞里头。第2个，虽然抓的不是很多，但是至少成功了。6个白条，5个虾米，非常不错。各位大哥，今天不用吃白条了，可以吃虾米了。哎呀，等会儿再钓点鱼，今天绝对可以饱餐一顿了，各位大哥啊！饵料用昨天剩下的蓝记青春版。鱼竿依旧是用这根创维0天非凡大师极轻小综合竿，7米2的，哎，搞里头，现在有点走水啊。喂，那浮漂跟跳舞一样。来了，还是白条，装到饵料袋里面。
中，又是白条。中！你看吧，这白条哪里钓得完？哦，有一条。中！各位大哥，今天的白条是钓了有这么多了，但是这个不吃米饭，浑身还是使不上劲。小伙不是跟我一起共同挑战吗？现在我会去搞个突击检查，看他有没有夹带私货。小虎在另一个山头。前面那个羊圈应该就是他的庇护所了，我们看到了。这什么东西啊？人呢？人不在啊。啥也没有啊！这什么东西啊？酒米，拿着。你大老远跑我这边来干啥？哎呦，来看一下你过得怎么样了？在你没有认输之前，我肯定会比你过得好嘛。啊，那就好，那我先走了，你过得好就行了。没那个吧？哎，我来抓的什么？没什么，就过来看一下你。香喷喷的大米饭，各位大哥，来尝一下。还可以，还可以。我跟石金也算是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的，哎，有饭一起吃。你吃啊，怎么不吃啦？来这么多，不要浪费，快点，快点，吃啊！今天也算是吃了一顿饱饭，虽然这个米饭的质量不怎么样，但也算是吃饱了。明天我们去看一下那个捕鱼陷阱能不能多抓一点鱼，抓点虾米上来，好吧，各位大哥。11点钟了，我们就睡觉了，好吧？明天见。